如果可以给我选择的话，我会不会去搭公共巴士呢？虽然搭巴士可以帮我节省费用，然后我不用自己驾车很省力气，但是如果给我选择的话，我还是不会去搭公共巴士。我就跟你讲一下我不喜欢搭巴士的原因吧。不喜欢的原因，巴士里不干净。我们这里的巴士车厢非常干净，才怪嘞！里面很难用上干净这个字来形容，里面有着各种各样的垃圾，像是车票。车票是一种作为已经付了巴士费的一张小纸。因为在我们这里使用巴士卡还没有流行起来，所以呢，当你一下了车，车票就会变成一张废纸。但是我就是不明白一些乘客。Hello。明明你下车的时候，垃圾桶就在你下车门口的旁边，为什么你下车的时候还是要把车票丢在地上呢？今天搭巴士，你们看，我的手上有车票，垃圾桶就在我下车的门口旁边，而且我要到站了，所以我要把我的车票丢在地上。你做什么你要把车票丢在地上呢？谁会在乎哦？但是把车票丢在地上的不是最过分的，最过分的是，今天搭巴士，你们看我的座位有很多缝隙耶，刚好我的手上又有车票，所以我要把我的车票塞进这些缝里面。虽然我不懂你为什么看到缝就要去塞，但是可以请你尊重一下巴士座位好吗？他每次一直这样子被你塞，也是很可怜的啊。好吧，既然不可以塞在巴士座位，那么我就塞在冷气孔里面。其实巴士乘客不止把车票塞进座位里面，他们还把用过的卫生纸、吃过的糖果纸，还有沙袋子塞进巴士座位里面。最讨厌的就是沙袋子了。每次晚上搭巴士的时候，我还要小心我脆弱的臀部会不会被沙袋子擦到。那些把沙袋子塞进座位的乘客，你信不信我一巴 slap 下去？从垃圾的种类来看，我们可以知道巴士乘客有在巴士上吃东西的习惯。不喜欢的原因，巴士上有人吃东西，我有点嘴馋，想吃点糖果。OK， 我有点肚饿，想吃点零食。OK， 我也是很饿，想吃一点水果，但是用手吃很肮脏。我用沙袋子吃，然后我还可以把沙袋子塞进座位里面呢，极爽。Oh shit！我今天很饿，想在巴士上吃刚刚买来的榨菜饭。OK 啊，等等，你讲榨菜饭？没有错啊，就是榨菜饭。我刚刚从巴士旁边的小贩那边买来的。你看我的料，有润蛋鸡、炸鱼柳，还有淋上辣椒酱的可乐包，这么香，全巴士的人一定不会介意我在这里吃的。你讲你要在巴士里一个这样密封的空间里面吃你的榨菜饭，你知道我们巴士都是刚下班的员工吗？全部人刚刚下班，身体都有一股汗臭味，没有错是不是？然后巴士里面的冷气不够冷，再加上巴士的冷气已经几十年没有洗过了，有一股很重很重的臭味。我旁边喷了一堆香水的女士，因为冷气不够冷，一直在流汗。她的汗水加上她的香水，我已经要吐了。你一打开你的食物的时候，所以请你不要在巴士上吃东西好吗？尤其是那些味道很重的食物，求求你们顾虑一下我们这些小老百姓的感受好吗？好吧，既然不可以吃榨菜饭，这样子我来吃一块口香糖，但是要把口香糖包起来丢，好麻烦哦。粘连在墙壁上就好了。米克，请问你有看过这个标志吗？我相信就算是小学生都应该知道，或者讲幼稚园的小孩子都知道，但是偏偏在巴士上有一个人不懂这个是什么标志。你知道这个是什么标志吗？不就是禁止吸烟的标志吗？你知道这个是什么标志吗？不就是禁止吸烟的标志吗？知道这个是什么标志吗？这不就是禁止吸烟的标志吗？这个标志啊，不就是禁止吸烟吗？是啊。干嘛？没有看过人家抽烟是吗？
不喜欢的原因，巴士司机在抽烟。我们这里的公共巴士通常没有人会吸烟，但是唯一一个吸烟的却是坐在公共巴士里面禁止吸烟标志下面的巴士司机。不知道你是不是眼睛业障重？你是怎样无视掉一个这么大的禁止吸烟标志的呢？而且可不可以请你顾虑一下我们小老百姓的感受啊？我们每一个人都要嗅你吐出来的二手烟，我相信每一个乘客都想对你说一句，这个你就放心了。所以我每次抽烟的时候，我都会打开巴士的窗的，这样子烟就不会留在巴士里面了啊，是不是很聪明？虽然讲你是有打开巴士车窗，但是还是有一部分的烟会飘了回来。我们这群小老百姓还是被逼要吸你吐出来的二手烟啊，所以可不可以请你别再吸烟了好吗？ No! 不喜欢的原因，乘客把巴士当成了自己的家。米克，我相信你应该也有遇过这种人。不管任何时段，我在搭巴士的时候，都会看到有乘客把他们的脚抬到高高的，踩在别人的座位上面。他们已经把巴士当成了自己的家。给我来一个电视机，还有爆米花，耶！干嘛？首先，你把脚放在别人的座位的时候，我们看到都不想坐了，因为你的脚很臭。然后呢，当我坐下去的时候，你一直用你的脚去顶我的座位。我感觉到你的脚一直顶我，而且你的脚很臭。最后也是最重要的一点，就是你的脚真的很臭啊！可以不要再把它露出来了吗？可以请你屌吗？所以米克，听完了我的理由，你可以载我回家了吗？拜托啦，就载我回家一次啦，就一次而已。难道真的可以吗？干。